你要爱就爱一个本身就很好的人，嫁对了人，你轻轻咳嗽一声，他就觉得你感冒了；嫁错了人，你上吊了，他都以为你在荡秋千。爱你的人会为你兜底儿，会接住你所有的情绪；不爱你的人，你做的再多，他也不把你当回事。这句话在方木镜和瞿烨身上、冯林和王德发身上得到了具象化的体现。先说说姐姐姐夫，方家父母平返回城，方不扬想和姐姐一起去云南把父母接回来。但方木镜因为之前为了自己的事业和父母划清界限这件事儿，觉得无颜面对父母。爸妈让我们去云南接他们。你忘了，我跟他们早就划清界限。再说了，信里写的是你，没有我。方木镜不想接父母回来吗？他可太想了，但真要去接，性格拧巴的他又会多想，觉得自己很势利眼儿。父母有事儿了就和他们划清界限，现在父母没事儿了又上赶着往前凑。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方木扬邀请姐姐一起去云南，明明方木镜非常想去，却没有上火车的原因。连方木扬这个做弟弟都不明白姐姐是怎么想的，瞿烨一眼就读懂了方木镜内心的为难。是因为不敢面对。当初他们在最困难的时候，你选择和他们划清界限。如今他们要回来了，你不知道该怎么和他们相处。你从来都没有真正跟他们划清界限。不管以后是和解还是彻底决裂，你总是要面对的。无论你做出什么样的选择，我都跟你站在一起。你永远有家人，这辈子都划清不了界限的那种。所以在说服姐姐参加方父方母的接风宴时，他没有说你的父母肯定也想见你这种话，你去见一见吧，而是以新女婿要见公婆这个角度说服方木镜来参加这次聚餐，并且瞿烨还提前准备了见面礼。是方母阳给我打了电话，说你爸妈回来了，约我们和菲尼一家一起吃个团圆饭，我还买了礼物，就当是陪我去。我这个做女婿的总是要见岳父岳母一面。这样一来，小夫妻和方父方母聚餐的主体就由姐姐变成了姐夫，方木镜内心压力就没那么大，因为没和岳父岳母见过面。瞿烨拿不准方父方母的脾气，不知道二位长辈会不会因为方木镜划清界限这件事生气。没生气自然皆大欢喜，但要是生气呢，当场让方木镜下不来台。以姐姐的性格，后果可想而知。妈，我是木镜的爱人瞿化。方老师跟我没有关系，别讲错了。这个事儿慢慢来，我心疼木镜，这事儿不能慢慢来。于是在这个基础上，瞿烨又向方木镜保证，到时候觉得不舒服可以直接离开，让方木镜完全没了后顾之忧。如果你感觉到不舒服，咱们可以随时离开。不得不说，姐夫真的是伟大的引导性恋人。然而，姐夫像这样默默接住姐姐情绪的事情还有很多，比如姐姐来参加方木扬婚礼，瞿烨也跟着来了江城。我们观众站在上帝视角，知道瞿烨一开始就是为了婚礼来的，不然他也不会提前买好连号的卧铺票，以及随身携带上两人的身份证。毕竟那个年代，男女在招待所想住一起的话，必须得需要身份证。他一直找借口说来江城是有工作，就是瞿烨明白，如果他表示要和方木镜一起来，姐姐肯定拒绝。一是俩人结婚的目的不纯粹，尤其是姐姐，她是为了能够有资格参与项目组才决定要结婚的，所以脸皮薄的方木镜肯定不好意思麻烦瞿烨和自己一起参加弟弟的婚礼。二则是夫妻二人因为妍妍的事情误会还没有解开，姐姐还以为自己是替身呢，肯定不愿意麻烦一个注定要分开的人。还有姐姐能和方木扬破冰，背后的功臣也是姐夫。一开始方木镜并没有想出席弟弟的婚礼，只想在角落里默默的看着，因为他觉得自己不配，害怕自己的出现会让婚礼的氛围变得尴尬。瞿烨为了让他不留遗憾，直接进屋大方亮出两人的身份，用自己的身份给姐姐撑腰。大家好，我是方木扬的姐夫瞿化，是一名医生。我出生在一个军人的家庭里，爷爷是老红军，爸爸是参加了抗美援朝的战斗英雄。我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能跟方木扬的姐姐方木镜成为夫妻，也非常欢迎费尼同志加入我们这个大家庭。他不是在炫耀自己的家世，而是在震慑其他人的同时，并告诉方木镜，拥有他就代表拥有了底气。方木镜在项目组被前男友当面阴阳，是靠婆家关系才进的项目组，句句都戳在姐姐最在意的自尊上。方木镜，你是不是永远要这么咄咄逼人，永远要这么曲解别人对你的好意呢？我现在真的挺替你爱人觉得不值的。你嫁给他不就是图他们家的关系吗？你真的爱他吗？他知道这一切吗？要不说懂你的人伤你最深。虽说刘伟不是个好东西，但他确实了解姐姐的痛点所在。那一刻的方木镜肯定无助又难堪，但瞿烨又一次接住了他的情绪，一句话就让刘伟所有的恶意成了泡沫，也护住了方木镜的所有骄傲和努力。我知道，但是我不在乎。刘伟同志，谢谢您对我的爱人的关心，但是我们两口子之间的事情，
就不需要外人来担心了。嫁对了人，像姐姐这样瘾霸的人都能重新拾起爱人的勇气。反观爱错的人，你再掏心掏肺，也只是竹篮打水一场空。比如冯林、王德发，冯林这个角色又蠢又狠，到处举报人，举报费妮偷看禁书，害得他被关小黑屋，还有被批斗的风险；举报费婷在外私自接活，害得费婷失去工作，还差一点妻离子散。我现在给你2条路，要么你去找汪科长把宣传科的工作要回来，要么干脆咱俩就别过了。要不是费婷是女主的哥哥，能蹭点主角光环，估计费婷就要爱情事业双失利，弄不好连小命都给丢了。毕竟在那个年代，投机倒把是死罪。但冯林做这一切，全是为了王德发的前程，为了让王德发上大学，抢了费妮的名额。后来又为了宣传部干事的工作，先后举报了费婷和许红旗。副厂长，我要揭发许红旗同志。许红旗同志在担任厂办主任期间，假公济私。要求汪小曼同志开后门，把他的儿媳妇01特招进宣传科。结果呢，冯林做了这么多，王德发上了大学后，转头就把他抛弃了。你忘了你是怎么去上的大学？是谁推荐你去上了大学？是你，可是你当初是怎么跟我说的？你说我毕了业，你就送我进宣传科工作。可是现在呢，别说我了，你敢说你自己进不去吗？冯林，恋爱自由，分手也自由，咱俩好聚好散。一个能做出未婚同居不负责任的人，本性里就藏着自私凉薄。他功成名就后，为了前途抛弃冯林，一点都不意外。这世上最幸运的事，从来不是你拼命去讨好谁，而是你一回头，就有个人稳稳地接住你，懂你的脆弱，护你的自尊，给你底气，也给你退路。嫁对了人，你不用懂事儿，不用逞强，哪怕满身棱角，也有人把你捧在心上。而错的人只会消耗你的热情，无视你的付出，把你的真心当成理所当然。所以呀，一定要爱那个本身就很好的人，不消耗你，不辜负你，让你在这段感情里活得安心、踏实、有底气。毕竟，好的爱情从来不是互相折磨，而是双向奔赴，彼此成就。